这个女人明明是我妃子，和我爱妃亲热，没什么不对吧？干嘛呀？小公狗，你信不信我把你打成活公狗？你敢辱骂欧大朕？你是朕的爱妃，朕跟你上床是天经地义的人伦，朕怎么了？谁是你爱妃？谁是你爱妃？狗皇帝，狗皇帝！我告诉你啊，也就我娶了你，要不然哪个男人会看上你这种母大虫啊？我告诉你，以后我们国家会有1000个光棍，100个男人排着队来娶我，我也轮不到你。那你快等着吧，等100个男人来娶你吧。你以为我真的对你感兴趣啊？一点女人味都没有。你放屁！你放屁！你睁眼睛说瞎话！我怎么没有了？我怎么没有了？